中国唯一供奉佛祖夫人的庙，便是位于山西省晋中市平遥县的干坑男神庙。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呢？因为它所在的村子名叫干坑村，庙宇又在平遥古县城以南，所以叫男神庙。组合到一起，便是干坑男神庙了。如果按照庙内主神来称呼的话，这边应该叫做耶稣夫人庙或者耶稣神祠。庙内的主尊便是佛祖释迦牟尼的夫人耶稣陀罗。当然了，现存的史料并不完全认可这个结论，比如《平遥县志》里就有不同说法。这本书认为庙里供奉的主神应是晋国的太子妃耶律夫人，也就是晋范王的儿媳妇儿。但我个人觉得这个说法太武断了。晋范、敬范、耶律、耶稣，这是音译词的正常误差，和晋国没半毛钱关系。清代的平遥知县白衡也是这么认为的，所以这位知县就给这座古刹定了姓，将其确定为佛祖夫人，也就是耶稣夫人的庙宇，并使得这个说法一路流传到了如今。如今这座寺院在地图软件上的名字叫做元相寺，它和平遥古城的直线距离仅有1公里，但平遥古城那边要多火爆有多火爆。可这个地方那是相当的清静，简直是门可罗雀。干坑男神庙的始建年代目前尚无定论，现存的最早记载是明正德5年的修缮记录，建筑画风也是以明清为主。但因为这种庙宇在中国是很稀有的，所以这边是全国重点文保单位，同时也是我们本次旅途的重要目的地之一。而本次的同行人便是我的老朋友南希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。大家好，我是南希。我们目前在这个地方是山西省平遥县的干坑男神庙啊，一会儿我们来好好的逛一逛这儿。我们是自驾过去的，如果你来这边，记得千万别从平遥南收费站出来，这个颠簸程度不是闹着玩的。要停车的话，可以停在干坑男神庙的附近，也可以像我们一样停在大马路的边上，然后一路走过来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山门区域，山门的两侧有怒目圆睁的哼哈二将造像，闭嘴的是哼，张嘴的是哈。平时这边是关着门的，需要我们自己敲门，里边的文保员会过来开门的，但要避开一个时间段，也就是中午12点到下午2点这一段，这是山西约定俗成的午休时间。等文保员开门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去了。进门看到的第一座建筑是天王殿，这是一座面阔3间的小房子，它本该是一座月楼，担负起以系于神的任务，但因为建筑年久失修，官方就在上世纪拆除了它，并建起了这座天王殿。走进之后，我发现这边的门是封着的，所以就没法进去看了。天王殿东侧的配殿是一座五官堂，五官就是佛教中的五蕴，即色蕴、受蕴、想蕴、行蕴、识蕴。西侧的配殿看起来像是文保员住宿的地方，而到座房的位置则是售卖东西的地方，可以在这边请神请佛，但我肯定不会请，因为请神容易，送神难。现在我们通过侧面的月洞一路往后走，就来到了干坑男神庙的下一进院落。先去看看刚才那座天王殿的后身吧，它旁边这块碑的落款模模糊糊有元字和二字，我一开始以为是元朝的碑，后来发现不对劲儿，其实这是公元2007年的碑。对面的功德碑和它的年份也是接近的。如果在天王殿的后门往里看，还能看到非常后现代的4大天王塑像，一看就非常节约成本。它背面的中间则是扛着宝杵的韦陀像，这个姿势在古代是可以免费吃住3天以上的意思，现在估计是不成了。然后我们转过身来看第二进院落，先从右手边这座面阔3间的观音殿看起来，它的屋顶则是单檐悬山顶，内部造像是观音居中，两侧则是文殊与普贤菩萨，造像一眼就能看出来是新的，但上面的梁架看起来倒是有点年头了，风格则是元代的风格，它甚至比明清风格的观音殿外侧看起来还更古老一些。观音殿的对面则是一座地藏殿，它同样也是面阔3间，屋顶同样也是单檐悬山顶。地藏殿内供奉的则是地藏菩萨与道明、敏公2弟子，而周遭的造像则是十殿阎王，这些都算是地藏菩萨的下级。然后我们看院子的角落，东北角有一座亭子，西北角没有，但两边都有琉璃浮雕，其实这边才是真正的看点。虽说上边的琉璃浮雕大都已经逐渐褪掉了颜色，但当初的华丽样貌仍然是清晰可辨的。我们来看看这琉璃浮雕上都有什么图案。
这个区域中间是龙，侧面有蕉叶纹浮雕，还有一个凉亭下休息的人。上方树下的人都穿着广袖长袍，但头都没了。侧面还有一个城门，门上的门钉都颗颗分明。这边当然不只有龙，看有些地方也是有凤的。另一个区域的主体是一头瑞兽，但身子却全都掉了，只剩下一个头了。它的背景是群山，后方还有一棵不老松。上方区域的左侧是一个骑马的人，背后跟着一个武将装束的人，头也都不见踪影了。右侧则是一个大花朵。同样的，下一个有瑞兽的区域，它的身体也掉差不多了，但能认出来这个主体瑞兽就是麒麟了。此外，这边还有一些琉璃浮雕建筑，屋檐之下便是斗拱，下边的城门居然还是空心的，甚至还是可以打开的。现如今它也确实在物理层面打开了。看完浮雕后，我们发现东北角亭子的中间还有一座石经床，其下方须弥座为八角形，上方有祥云浮雕花纹。在上方的经文区，我只辨认出了天子游北门见燃灯佛这一行字，下方的区域像是既有图画又有经文。院子另一侧的墙壁下还有几块碑，其中包括乾隆年间的重修碑以及配套的功德碑。附近还有另一块功德碑，但只能勉强辨认出是清代的碑刻，因为有人把年份的字样给破坏了，大概率是踏过碑的人干的。现在我们准备看中间的正殿，这是一座面阔3间的悬山顶大房子，按照中间的匾额，此殿应为光明慈氏殿，又称光明菩萨殿。现在我们走过去看这座大殿附近的陈设，廊下较为清晰的黑色碑刻是一块乾隆年间的重修碑，另一块浅色的石碑则是一块正德年间的碑。此外，廊下西侧还摆着一面大鼓，东侧悬挂着一口钟，这就是陈钟木鼓。如今这个殿已经不让进了，我们就站在门口看看殿内。内中供奉的女性造像就是佛祖释迦牟尼的夫人耶输陀罗。要知道，世尊在出家前本是净饭王的太子乔达摩悉达多，所以共有3位夫人。这位耶输夫人便是正妻，她怀里抱着的孩子就是世尊的儿子罗睺罗。后来这个孩子便成为了世尊的10大弟子之一。其实佛教中的诸神有很多都是世尊的家人，比如他的母亲摩耶夫人就是天龙8部中天众中的一员。我们熟知的阿难尊者其实是世尊的堂弟。果然万事万物都逃不出一个远近，哪怕是灵山的祥光瑞霭，也要先照亮自己眼前的一片天地。看完正殿，我们通过侧面的掖门，准备走进最后一进院落。仔细看这个掖门上的匾额，还写着般若这2个字。在最后一进院落中，西配殿是一个关着门的念佛堂，东配殿则兼任了送子观音殿、三圣殿和孔圣洞。我隔着玻璃看了一眼，发现里边还真有孔子的神像。正殿是一个2层的小楼阁，视为石佛阁，1层明显是窑洞式建筑。也就是我到了山西才知道，这种建筑其实并不只是在山里用。其廊下有几块碑，其中有光绪年间的重修碑、道光年间的增修碑记，对面则是一块嘉庆年间的整修碑记。我们根据碑文推断，这座建筑的2楼曾经供奉过二郎神，但是现在通往2楼的通道被锁住了，我们也没法上去验证了。如果走进里边，能看到释迦牟尼佛和左右的阿难迦摄2弟子，这就是建筑内仅有的造像。至此，我们就看完了一整个的干坑男神庙。这是我2024年夏天晋中之旅的行程中比较难忘的一站。我在出发去晋中前，预先做攻略的时候，便注意到了这座位于平遥古城附近的小建筑。它这里边的供奉，在整个中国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据我所知，印度已经没有供奉佛祖夫人的神庙了。正如我们在视频开头所说的一样，只中国和尼泊尔各有一座佛祖夫人庙，仅此而已。其实古代先民的信仰是五花八门的，这个丰富程度是我们现在所无法想象的，但太多的信仰都在岁月中逐渐流失了，仅有一少部分得以留存至今。而我们今天的所见所闻，便是这漫长历史中所留下的极光片语了。看到这里的朋友，欢迎订阅加小铃铛，和徐公一起读城，一起旅行。